政治要一步一步来啦，还没有解决高虹安的案子之前去想什么补选哦，这个跳步骤都不会成功。刚才乃瑜引述的那位知情人士的说法，我非常诧异啦。这个知情人士很显然不懂事嘛。哦，好，你说就职两周年就请辞，然后请辞之后呢再协助助选，我就看如果他真的敢在就职两周年的时候什么事也没做好就请辞，有谁会找他去助选啊？就是他就立刻变票房毒药啊。就职两周年啊，宣布该跟新竹市民说，不好意思各位市民朋友，因为我遭受到司法迫害，所以我先闪人了。市民为了说我的棒球场嘞，到底可不可以打棒球啦？挖的那七包土出来，好像变成你的七个锦囊妙计啊！每次遇到事情就打开一包土啊！哎，你在新竹做了什么事情？留下了什么政绩？完成了什么？解决了市民什么困难？都不知道啊！你现在说不好意思，因为高虹安遭受到政治迫害就要请辞的时候，他立刻变票房毒药了，是。这个每天会无量跌停锁死了，政治行情完全不见了哈，所以我是建议高虹安哦，你身边谁给你这个建议，他就是卧底，他就是内奸，他就是要来害你的人，真的吗？你看市长不外乎两件事嘛，第一基本款你一定是要清廉，第二要把事做好。结果你现在清廉也被质疑嘛，虽然说宣判的结果我们不知道，但至少确实是起诉了，对不对？在你们这个高虹安柯文哲的党在质疑别人被羁押的时候，就讲的好像他祖宗十八代都已经被判有罪了，你是已经被起诉了，那会不会跨过有罪门槛，这个大家拭目以待。但第二，你在把事做好这层面你做了什么？没有，我想高虹安他当然自认声量很高了，但是他的声量里面到底有多少是他在新竹的政绩，这个是一个天大的问号。我认识的新竹人，我还没听过说称赞高虹安做得很好的。现在高虹安的支持者很多都是基于意识形态，什么意识形态呢？就是他认为蓝绿都很烂，所以他只能支持高虹安。高虹安的支持者当中有多少人是认可他的政绩？因为觉得他哦，比如说把新竹哪里又变漂亮，或是解决了新竹的孩子们的就学问题，解决了新竹的塞车问题，所以很挺。抱歉，没看到，没看过。那他的这是意识形态票啊，就是蓝绿都很烂 的意识形态票。万一啦，他真的被判有罪，这些票都跑光光啊。因为你比蓝绿更烂啊，蓝绿里面有很多都没有贪污的、啊。如果你被判贪污，你不是比他们都更烂？所以阿苗这个时候，阿北赶快跑回去拜庙，是这个时候是赶快回防吗？固庄吗？我觉得阿北去新竹不只是回防固庄啦，更是要再回去感受一下基本盘还在不在的问题。因为柯文哲的第一大基本盘呢，本命区在网路嘛。那现在网络上面，抱歉已经被国昌老师占领了。对对对对。啊，这个总舵主，网络总舵主已经变国昌老师，所以柯文哲他只好回到他在地面组织战里面还堪为一战的，叫做新竹。没错。我必须承认哦，柯文哲的这个他的党啊，在新竹县市是堪与蓝绿一战啦、这个是真的哦，这是真的，我认证，我身边很多柯文哲支持者。他的家乡嘛，还有包括居民的人口组成嘛，对他来讲是有利的。所以网路已经被国昌老师夺取了，他会回去他家里面家乡看一看说，说啊，现在这个新竹的基本盘啊，洗扣跌嘞不？还是新竹基本盘也不见了，会溃散。所以他我觉得这不是说什么这个只是去找妹妹、找柯美兰或回家看妈妈、看高虹安一起拜庙这个问题而已啦，而是他也要看看说接下来该怎么办，因为高虹安这叫未爆弹嘛。啊，不知道会爆不会爆啊！可是如果等炸裂了再来想要怎么办的时候是来不及，所以他先前有很多布局啊，包括让邱成远先去做副市长啊，然后包括让这个柯美兰先浮上台面啊。柯文哲他的个性我长期研究他，我认为是这样，他很喜欢准备 Plan A B C D E F G 啦，然后等到最后一秒啊再来决定他从里面要选哪一个啦哈。所以他现在有点，大家有没有看过很多那种放长线钓大鱼之外，还有四处放线啊？柯文哲就是四处放线，他是属于政坛当中的海王。那是你讲的，那是你讲的，就是他在这个布线布很多啦，但是他的这样的决策一个缺点就是说，他往往在欠缺核心价值的指引之下，那个决定要走哪一条路都决定的太慢。最经典的就是他那个蓝白河有没有拖到君悦小房间，然后签这个承诺书，
然后又反悔，再到君悦，你看这就是，这就是他。其实他经常自我标榜，他说我是外科医生哦，急诊室哦，我通常都是最后十秒才做决定。这在政坛上哈，他已经给自己挖了一个大坑掉进去嘛。那高虹安这件事情一样，因为你看别的党，包括国民党，包括民进党，有人出事的时候，一定是马上又开始铺排说，遇到这个事情，我们如何拆弹，如何处理。可是柯文哲他是放任这个炸弹越养越大，高虹安一路打悲情牌喊冤，现在怪招一直出，然后党主席再回到新竹，他一定自认他在拆弹了。可是大家又拭目以待啊，看他经历总统败选之后到底有没有成长，这次是拆弹还是又把炸弹养大了？全台缺屋仅有，政论妇女党上攻三一波。大家好。刻在我心里的事，忘记了。所有的小草要七点半上班，樱桃给我七点半给你薪水吗？感谢支持，全台湾最欢乐，这是含金量最高的直播政论节目，狠狠抖内幕，收视狂开红盘，网络播放量突破2000万次。现在我要发出奶粉召集令，周一到周五下午2点到4点，陪奶鱼、奶球一起抖起来。什么？你下午的直播没有跟上？不用怕，晚间12点友善字幕版等你一起来。